哇，你们看，好多个奇趣蛋啊！我们把奇趣蛋敲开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这是一个山竹，你们认识山竹吗？山竹，山竹，我们把山竹搬到车上。哎，装好了。你们看，这里还有一个蓝色的奇趣蛋。哎，嘿，耶耶！你们认识苹果吗？苹果。苹果，我要把苹果搬到车上。嘿，苹果也装好了。嘿，你们猜猜看，这个奇趣蛋里有什么呢？嘿，哇，香蕉！你们认识香蕉吗？香蕉，香蕉，我们把香蕉拿到车上。再去寻找下一个奇趣蛋。你们看，还有一个黄色的奇趣蛋。嘿，耶耶！你们认识葡萄吗？葡萄，葡萄，我们把葡萄搬上车。怎样把这个奇趣蛋打开呢？哎，有了！哎，哎，哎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樱桃吗？樱桃，樱桃，我们把樱桃拿到车上。我们继续去找奇趣蛋。看，这里有一个。嘿，哎，你们认识草莓吗？草莓，草莓，我们把草莓搬上车。哎，耶，我们回家去喽。好，不二干坏事了，我得过去帮助动物们。嘿，冰块里冻着的是谁呢？嗯，我们赶紧把他救出来。嘿，嘿，你们看，原来是只龙虾呀！耶耶，你们认识龙虾吗？龙虾，龙虾，嘿，看，海豚也被冻住了。哎呀，我们得赶紧把海豚救出来。嘿，嘿，哎呀，嗨，你们认识海豚吗？海豚，海豚。你们看，是鱿鱼，我们得把鱿鱼救出来。嘿，嘿，嘿，哎呀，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鱿鱼吗？鱿鱼，鱿鱼，哎呀，你们看，螃蟹也被冻住了，我们得把它救出来。嘿，螃蟹，是不二冻住你的，以后你得小心点哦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认识螃蟹吗？螃蟹，螃蟹。哎呀，哇，连巨大的鲸鱼都被冻住了。
他需要我们的帮助。哎呀！冰块还没碎。耶！鲸鱼得救了。你们认识鲸鱼吗？鲸鱼。是什么？这里怎么会有脚印？难道昨天晚上有怪物进来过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们去寻找真相吧。我们往前走，看看会碰到谁。嗨，天鹅，请问这是你的脚印吗？不是的。我的脚印是枫叶状的，这不是天鹅的脚印。我看到了小蛇。嗨，小蛇，请问这是你的脚印吗？搞笑，我连脚都没有，怎么会是我的脚印呢？抱歉，打扰了。原来小蛇是没有脚的。这里有只小狗，请问这个是你的脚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脚印是梅花状的。好的，打扰你了。原来小狗的脚印像梅花。看，我又碰到了斑马。斑马，请问这是你的脚印吗？这不是我的脚印啊，我的脚印像月亮的。好吧。那到底是谁的脚印呢？不会真的是怪物的吧？沙地上的这个脚印，怎么和这个脚印一模一样啊？原来这是我自己的。果真不是怪物的脚印。奶牛被抓住了，我得去救他。奶牛应该就在那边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我们可不能被这点困难吓倒。你们看，这也太简单了。这里怎么有道石墙？旁边还有一些机关。我知道了，应该是要解开机关，石墙才会打开。看，这是三角形，应该装在哪个位置呢？这个位置不行。我们把奇趣蛋敲开，看看里面有什么吧。原来是数字三。你们认识数字三吗？它有点像耳朵。看，这有一个桃子。龙虾。
们认识奶牛吗？我们喝的牛奶就是奶牛产的，以后可要小心点哦。邪恶的龙虾，你就好好待着吧。耶耶，拯救任务完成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去拯救动物们。我们得把它救出来。嘿，哇，水牛得救了！耶！你们认识水牛吗？水牛，水牛。葡萄。哎呀，小猪也被困住了。小猪得救了。你们认识小猪吗？小猪，小猪。你们看，是乌龟。我们得赶紧把它救出来。你们认识乌龟吗？乌龟，乌龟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好可怕呀！嘿，我们来找找看是谁的叫声呢？小狼，小狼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叫声是这样的。好像不是小狼的叫声。公鸡，公鸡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你听，这才是我的叫声。原来公鸡的叫声是这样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公鸡一打鸣，就代表天亮喽。绵羊，绵羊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叫声是这样的。这也不是绵羊的叫声，那会是谁的呢？难道是有怪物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们继续往前找找吧。老虎是很危险的动物，我们要小心一点。哎呦，老虎，老虎，这是你的叫声吗？不是的，我的叫声是这样的。原来老虎的叫声是这样的，好可怕呀！我们还是往前走吧。小猪，小猪，这个是你的叫声吗？这就是我的叫声。原来是小猪的叫声啊！小猪是个可爱的动物，那我可就不怕了。嗨，小朋友们好，我是太一，今天我们来探险山洞。
这里怎么会有螃蟹呢？哎，哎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啊！看，螃蟹走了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奇趣蛋。哎，哎，你们认识数字一吗？这个是数字一，它像树木的树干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哦，嘿，哎，得想一想办法。哎，有办法了。嘿，哎呀。好像震动已经停止了。嘿，哎呦，我们看看奇趣蛋里有什么。嘿，你们看，是一个数字七，数字七它像什么呢？像一把锄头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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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前面有东西堵住了道路，是一堆五颜六色的奇趣蛋。我们该用什么来敲碎奇趣蛋呢？用木棒。这是一个正方形。该放在哪里呢？正方形放在这里。嘿，这是一个长方形。长方形应该放在哪里呢？长方形放在这里。嘿，嘿，这是一个三角形。三角形应该放在哪里呢？三角形放在这里。嘿嘿，嘿，耶耶，这是一个圆形。圆形应该放在哪里呢？圆形放在这里。椭圆形应该放在这里。危险的插座。波儿，不要碰，那是带电的插座。小朋友们，插座是很危险的，我们千万不要去碰它，更不要把手伸进插孔里。危险的刀具。哇！波儿，小孩子不可以玩刀。哦，波儿受伤了。得拿创可贴给他包扎。嘿，小朋友们，刀具是危险的物品，我们可不要去碰它，不可以蹦跳。博二，不要在沙发上蹦跳，这样很危险。小朋友们，千万不要在沙发上蹦跳，会摔倒的。
不可以乱吃。哇！波儿，不要乱吃东西。小朋友们不要乱吃东西哦，很容易噎着的。哎呀，差点摔倒了。啊，不好，动物们怎么都被冻成了冰块，我们得赶紧解救他们。斑马先生别担心，我马上把你救出来。这怎么还没碎呢？哇，冰块碎开了，太好了，斑马得救了。你们认识斑马吗？斑马，斑马，嘿，啊，不，老虎也被冻住了，哦，太可怜了，嘿。老虎也得救了。你们认识老虎吗？老虎，老虎，你们看，只剩下小鸡喽。嗯，我试一下用脚踢吧。嘿，嘿，耶，嗨。你们认识小鸡吗？小鸡，小鸡，让我来数数看，都到齐了没有？老虎、小鸡、斑马，都齐了。为了安全，你们跟我走吧。嘿，一二一，一二一，一二。哦不，不二想把道路堵住。我们可不能让他得逞。嘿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太一，你们认识推土机吗？跟我来看看吧。你们看，推土机前面有个大铁铲，可以升起，也可以降下。现在让推土机把我举起来，哎呦，哇，太好玩了！看，这是推土机的履带，推土机就是靠着它来行驶的。你们知道推土机后面的是什么吗？我们去看看。原来是巨大的爬犁，它可以深深地扎在地下。小朋友们，让我们来驾驶推土机。嘿，哎，哎呦，嘿，出发！哇，这里有一堆石头，我们可以来驾驶推土机搬石头。石头被铲到铲斗里了，接下来把它抬起。要搬去哪里呢？就搬到马路对面吧。我们到了，开始卸下石头。小朋友们，你们看，我还可以操作爬犁。爬犁可以用来干什么呢？咦，沙袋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去搬沙袋吧。我们到了，准备勾住沙袋，把沙袋也拖到马路对面。
小朋友们，现在你们认识推土机了吗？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，拜拜。大象他们被困住了，我得赶紧过去。我们得先把大象救出来。嘿，嘿，啊，嘿，哎呀！大象，你快离开吧！你们认识大象吗？大象，大象。看，这里有香蕉。嘿，哎，哎呀，嘿，哎，哎呀，啊，嘿，嘿，嗯，哦，孔雀，我们把孔雀也救出来。嘿，哎呀，你们看，孔雀得救了。你们有谁认识孔雀吗？孔雀，孔雀。哎呀，哎呀，啊，差点摔到泥潭里。嘿，我们赶紧把小鹿救出来。看，嘿，嘿，哎，哇，小鹿得救了。耶耶！你们有认识小鹿的吗？小鹿，小鹿，救援任务完成。耶、哎呀！哦，不，动物们都被困住了，我得过去救他们。螃蟹被困在铁笼里，它出不来了。啊，我们得把螃蟹救出来。嘿，嘿，哎呀，螃蟹，你可以出来了。你们认识螃蟹吗？螃蟹，螃蟹，嘿，哦，哎呀，啊，海豚也被困住了。海豚，海豚，别担心，我马上救你出来。嘿，嘿，哈哈，你们认识海豚吗？海豚，海豚。嘿，呜，哎呀，连巨大的鲸鱼都被困住了，我们得马上把鲸鱼救出来。嘿，嘿，哎。你们认识鲸鱼吗？鲸鱼，鲸鱼，哇！